但是碰到这个女孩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一种说不出的感觉。我就是想跟她见面，想跟她聊天。然后我觉得最重要的是，我们有很多共同的语言。我周围所有的女孩都是那种 maybe 很世故、很现实，为了往上爬，反正就是不择手段，也可以这么说。我第一次碰到一个就是感觉非常的纯，然后非常的不世故、不现实。比如说有些女孩会问你有房吗，你有车吗，她没有提过。她第一次见你。对，我想跟她长期在一起，所以我想把她带到我家，我想让她知道我的一切。男嘉宾是属于那种斯文外表下掩藏着的目的明确进攻型选手，他遇到真爱的时候他就情不自禁了。所以我觉得你这事儿真的，他是真爱。酒后的放纵嘛，真的算不上什么爱。有不严肃的开始，结果呢对你也不会严肃的。你表白了，你痛快了，但他可不一定来哦，要有思想准备。我是金牛座的人，金牛座的人碰到喜欢的人就是会不顾一切的。但是你不知道他的底细。我想跟你说的就是，那天我们聊了很多，聊了2点钟，他的工作，他的所有的生活习惯，还有他所有的喜好，我都能了解。但是你太激动了，你要矜持一点。这个谈恋爱是这样，要慢慢的，要有一个过程。如果你不喝酒会带他回家吗？其实我不喝酒的话，我也想邀他回家聊聊天，看看电视什么的，看看电影。